世界杯足球赛正打得如火如荼，眼尖的观众可能注意到，今年在足球赛场周边出现的许多广告及赞助商，有一大部分都来自中国企业。经济学人今天专门解释这个现象，也点出了中国最终想要达成的目标。经济学人指出，中国足球国家队在世足赛的历史上仅取得一次出场机会，那就是2002年的日韩世界杯，但那是一次可以被遗忘的初赛，因为中国队不仅一分未取，还被得了九分，也因此遭到淘汰。即便中国队在这次俄罗斯世界杯赛场上缺席，但中国依然有巨大的影响力，因为19个赞助商中有7个是中国企业。经济学人分析，这牵涉到举办世界杯的国际足球总会 FIFA 的商业模式，因为世界杯是这家总部位于苏黎世的公司营收最主要来源。2014年巴西世界杯 FIFA 贡献的营收高达54亿，月薪台币16.37亿元，主要受惠于24亿美元的电视转播的权利金以及16亿美元的企业赞助，来弥补举办赛事所花费的20亿美元成本，为了在全世界最多人口收看的体育赛事中曝光。过去各大品牌都围了挤进3-4个矬著名单抢破头，但到2015年一切都改变了，因为该年 FIFA 爆发了大规模的贪腐案，总计有40个与 FIFA 相关的单位与个人遭美国起诉，也影响了企业矬著的意愿，包含阿联酋航空、德国马牌集团、交生 SONY 等国际大企业都纷纷宣布不再与 FIFA 蓄力挫助。但经济学人也补充，除了贪腐案之外，今年世界杯由俄罗斯主办而非西方国家较认可的西班牙与葡萄牙主办，也是影响西方企业挫助意愿的因素之一。这也导致世界杯34个挫助名额到今年 FIFA 仅拉到19家企业挫助，其中在贪腐案后新加入的挫助企业，除了来自俄罗斯及下一届的主办国卡达外，也加入了不少中国企业，包含手机商 VIVO、 电子制造商海信集团、雅迪电动车、中国第二大乳品制造商蒙牛以及房产及娱乐巨头莫达集团。经济学人表示，2014年巴西世界杯中国有超过1/5的人口收看比赛，但只有一家中国企业进入挫助名单，这次挫助商的相对的大幅增加。经济学人更指出，热衷于足球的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一直都想要中国足球国家队能再度打进世足赛决赛圈，更希望能够成为主办国甚至赢得大力神杯。经济学人引述调查机构尼尔森的说法，认为中国这次大力挫助 FIFA 可以视为中国企业在国家的支持之下极力促成这项赛事，争取世界杯。经济学人认为，中国传递给 FIFA 的讯息相当清楚，那就是钱。